我曾经觉得世界很大，我又走得很慢，我很害怕遇不到对的那个人。直到我遇到了你，我觉得自己很幸运。我们一路走来，有甜蜜，有感动，有争吵，也有困境。但好在我们都一一熬过来了，不是吗？那个时候，我爸爸被推进手术室，我万万也不会想到，给他做手术的医生，将是陪伴我一生的人。我一直觉得我们两个有很大的差异，你沉稳、稳重。而我呢，毛手毛脚，在平地上都可以摔跟头。你喜欢整洁，爱干净，生活的井井有条。而我喜欢吃麻辣烫，喜欢吃路边摊，经常东西会乱放。我爸妈就经常说我，说我是无敌破坏王。可就是这么不合适的两个人。我爱你，我也记得我爱上你的那一天。那一天，我一抬头，毫无准备地跌进了你的眼睛，大脑瞬间被放空的感觉。我感觉自己落入了一个巨大的、悬浮的气泡里。即便生命再来很多遍，在那个春天，我依旧想遇上你。顾薇，从此以后，你是我的，我是你的，余生，我会一直这样牵着你的手，永不放开。